望，我的美梦都飞了，好失望哦。难道我是生病了吗？那我们今天邀请黄国阳医师来为我们介绍睡眠的问题吧。欢迎黄医师。大家好，我是胸腔内科黄国阳医师。黄医师，我睡觉常常都会打呼，该怎么办？睡觉打呼主要是因为睡着的时候喉咙或舌头的软组织放松，导致呼吸道狭窄，而空气流过这个狭窄的呼吸道阻塞，造成这个打呼的声音。一般来说，打呼的声音越大声，代表呼吸道狭窄越严重。那根据统计我们有4种情况最容易造成打呼。第一个是男性，第二个是年纪，第3个是肥胖，第4个是颅源构造的异常。哦，原来是这样哦。黄医师，那我每次都觉得睡觉睡不饱然后越睡越累，也是这个问题造成的吗？打呼只是比较吵而已，但是对身体并不会造成太大的影响。可是如果打呼严重，造成睡眠的呼吸停止，对身体影响可就大咯。如果睡觉的时候呼吸有暂时停止超过10秒以上的时间，身体组织就会开始缺氧。缺氧到一定程度，身体受不了以后，就会赶快呼叫你的大脑，缺氧了，缺氧了，赶快呼吸。大脑这时候原本正要休息的时候，就被这个缺氧的机制给唤醒，只好赶快呼吸。整个晚上这样子周而复始，不下上百次的循环，变成说你以为你在睡觉，其实你的大脑整个晚上都没办法好好的休息，所以你才会觉得越睡越累，越睡越没有精神。那有什么方法可以检测我睡眠的问题呢？我们有一个睡眠多项生理检查，就是会请你来医院的睡眠中心睡一个晚上。那我们在睡觉的过程中，监测你的脑波、你的呼吸、你的打呼、你的胸廓起伏、血氧、心跳、睡眠姿势等等，就可以做一个很详细完整的睡眠评估哦。哇，那有什么方法可以做治疗改善的呢？透过睡眠多项生理检查，如果我们发现您每小时呼吸停止5到15次，属于轻度的状况，我们可以请牙科医师为您做一个止鼾牙套。如果每小时呼吸停止15到30次，中度的严重度的话，我们可以请耳鼻喉科医师为您做一个微创的手术。但是如果每小时呼吸停止超过30次，已经到了重度，那睡觉的时候你就应该佩戴正压的呼吸器哦。大家听完黄医师的介绍，对于呼吸中止症有没有更了解了呢？打呼问题不可以轻忽哦。谢谢黄医师，谢谢小 Q。